刚才去那个 Seven， 觉得这个泰国 Seven 厉害。首先我就是看到了一个东洋贡，然后就是东洋贡，这很便宜，这才40几块。然后喝一口它，它里面很多料，这个很酸，然后伴随着它蛮辣的。可是我本身就不吃辣啦，所以，然后再来就是大家都很必推的那个蒸蛋。猪肉，哇，也是限量少少，现在看这个辣的。那那个操场分三种颜色的盒子，红色、黑色跟白色。红色效期最短，红色。然后这是大抛猪，这两个哎，是很赞。这个是鲔鱼沙拉的热压吐司，其实馅料不多哎，但是它是好吃的，它的那个蛮甜的。日本的每一样啊，我觉得太辣了。然后蒸蛋是真的，我觉得很必买。然后东洋贡真的好辣，而且很酸，但它不难吃啦，它就是蛮重口味的。然后饮料系列啊，像是那个明治牛奶，这个我一口就喝完。然后它也很便宜，13块泰铢一罐，然后好喝。然后但是如果你要买像是这种比较色素一点的柳橙汁啊，味道喝起来蛮假的，蛮假的，不意外。然后这个是昨天在那个朱拉隆宫那边，然后生意超好的牛奶店，然后因为他们家牛奶非常的有名，对不对？但它像一罐小小一罐这样子。15泰铢，其实蛮贵的。Thank you.
团团。这种一条一条的话呢，它是那个蒸腊口辣，这个比较好吃。这个是甜甜的，所以我就直接买一包。这里有一个很酷的，它是那个虾饼，然后它是那个鱼，然后来一包。二十五，这样是40。40块，再来一个，然后很便宜，这么大包好像才25这样。它其实是那个鱼啦，我们要来转这个船运的，是太可惜，我们刚顾买东西，然后就不小心那个船开走了。但这边应该是靠近那种渔港类型的啦，因为旁边还有这种卖那个龙虾啊，然后鲨鱼，很多鱼类啦。这边是渔货市场，然后港口这样子。好，我们要准备搭船。15块啊，有。现在坐下了哈。一个人才3块钱。好便宜哦。三泰铢，所以我们四个人才12块钱。所以我们今天是溜车。我们走到停车场了。不尴尬的吗？哦，这边也有机车的哎，所以如果你骑摩托车来，还是可以那个骑机车的方式搭船。好了，这个船我们只需要坐站嘛，现在就到了。然后呢，现在坐完之后，我们就还要再去搭火车，然后搭火车再搭个1小时，我们就可以抵达我们要去的这个地方。
好，柚麻妈妈，柚子，好大颗的柚子哦，原料色，冰沙，哦，百香果冰沙跟可口可乐，它是可口可乐对耶，可口可乐好不好？百香果比较好，百香果吧，百香果。也可乐，哎，这里的仙草感觉是那个黑糖仙草的感觉，感觉就超甜。然后它会先帮你加冰，一样就是不陌生的冰，然后再加上一匙的黑糖吗？黑糖很甜很甜，然后满满的冰，哦，真的太消暑了，太消暑了。太热了啦，好，要食太煮，要食太煮，你要烤粉咖，它感觉是那种斑斓叶的面包，逛着逛着，哎，我们就来吃这一家的馄饨面。虽然天气很热，但我们还是要来尝鲜一下。然后这个是那个米粉丸，米粉丸是。然后但是就是馄饨嘛，但是食材也特别，就吃看看它的那个丸子。那像这样子一碗的话是80块，也不贵。来吃看看喽。
太酷了！可以加上面自己的东西，就是炼乳啊、糖啊、炼乳，然后就是看你要什么哦。那你家有草莓、巧克力？你看不懂。番茄加。好啦，你赶快加啦。那我就加一点点这个料。一个是大蒜，一个是那个butter。butter。有名的是吗？有名的是吗？对。恰之恰的这个面包店，好，我们来试吃。还是要加奶吗？你吃下面。可以，我可以。要加奶吗？正常的一份嘛，没有吃过的。要是奶的话，就正常一份。那我拿钱。加多少钱？这是一个。我看还有那个那什么？它有 potato， 地瓜啦。啊，这个芋头。在这个饭店楼下又看到